天是早上的5:39，看了一下，然后太阳刚刚出来了，喝了咖啡以后呢，我就会准备一下航海的东西，然后就可以开航。我看了一下，今天的天气其实还蛮好的，但是我看表面都还是有一些冰的样子，然后结了霜的，在整个的甲板上。我查温度计的话，今天早上的温度可能也只有零摄氏度左右，所以说我想给大家看一下，在北欧航海的话，你需要穿多少的衣服。这是一件羽绒服，连体的。当然我这里面本来还有一个保暖服了，已经。这是第二件防水服，也是防风的。其实他们是用作钓鱼的一个服装，但我觉得挺好的。还有一件大衣，这个呢，因为我要去解锁呀什么的，所以说会动作比较多，等一下开航了以后再穿这个外套吧。看外面还是一层霜，全是。发动机。Glow 是指的是我们要把发动机预热一下，大概10秒钟左右的样子就可以了。OK。AC 电源，这个是和码头的一个电力的补充，能够充电瓶和保证船上的一些高功率的一些设备。这个是这仪表盘完全冻住了，哎呀，打不开。我找个东西开一下这个仪表盘。检查一下是否有出水，因为如果再出水的话，证明一切都比较正常。出水是指的发动机它在进行一个正常的降温，一个冷却的一个过程，所以说这一点是一定要开船的时候要检查的。好了，东西收拾齐整，我们现在直接解绳准备出发。今天没有什么风啊，一点风都没有，可能我看了一下，其实在外海的话风还是蛮大的，这种情况挺好的。在瑞典这里呢，它太多的一些狭窄的一些海道，所以说这些海道呢有特别多的岩石，要非常的小心，非常的注意。所以说我宁愿我们在内海的时候它没有风，其实是最好的一个情况，这样的话呢相对会安全很多。因为有些狭道它的实际的一个宽度的话只有5到7米的样子，这是很窄很窄的一个海道。有两只鸭子在睡觉，吵醒它们。呜呼，拜。看一下今天的航海里程，我导航可以的，但是我更倾向于用手机导航，因为它相对会更准确一点，它有一些自动化的设置，这样能让我没有那么复杂，简单一点。OK， 出发吧。我们被冰包围了，周围全是冰。但我们要出去的那个河道应该是在那个位置，只能以非常缓慢的速度走了，没办法呀。现在这瑞典真的是，它到白天的温度能达到10多度，但是一到晚上就这样了。你可以看到我们这里航出了一条冰道吗？能看到吗？
整整一条冰道航海出来的，只能慢慢走，一点一点的过，没办法，我们现在有大概0.7的一个速度，这个是速度的标识，有1.1的，1.2，一点一点的把冰全部挤开了，到前面那个水域，开阔性水域应该会好一点，那边因为我看到有那个水的水波，所以说那边的水应该是有流动的，咸水结冰，咸水结冰其实是要比就是我们平常的湖水要难得多，因为它的冰点会低得多。但是当然呢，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情况，是因为是这个水域的水的流动性很差，所以说才会形成这样的结冰的一个情况。如果它的流动性相对强一点，它在主河道上面的话，就不会有这么太多的情况。你看前面整整一条河道，我们跑了大概有500米左右的样子吧，大概还有200米左右的样子，我们就能通过整个这个湖滨的一个区域，海滨的一个区域。你要说世界上哪里的海水不咸的话，我觉得就是北欧了，因为我那天试了一下，没想到它的那个海水的咸度特别低。我问了一下当地人主要是什么情况呢，因为常年温度比较低嘛，然后它有很多的一些这种降雪形成的一个水，然后这个水是淡水，所以说它流入到这个内陆海域以后呢，相对它的流动性不是很强，这样的话它的盐度就会降低一些，这是为什么这边海水不咸的一个原因呢。好了，好一点了，我们这边出来了以后呢，现在就没有那么多的湖滨了。你们能看到那个红色和这个绿色的浮标吗？因为我在系统上看到只有不到1米，所以说非常的窄，我们一定要保持在这个绿色和红色的浮标中间，差不多这两个的距离只有不到7米的距离吧。这是为什么我特别害怕在瑞典航海的一个原因，因为当你从它的那个内陆部分，瑞典是一个非常多岛国的一个北欧国家，当你从你的内陆到外面的主海的时候，到波罗的海的话，你就要通过大量这样的河道啊，这样的河道用他们当地人的话说，我说你们这里有沙地吗，就说可能会遇到冲击到沙地这种情况，没有，我们这里只有岩石，这种对船的损害如果一旦撞上了，一旦触礁就特别特别的危险，基本上如果在欧洲你触礁的话，损失的话基本上是以8万人民币到15万人民币不等的，而且你的触礁保险公司是不会进行任何的赔偿的。瑞典人还是蛮倾向于一种自然的生活状态的，他们这样的一栋在这样一个内湖的一个房子，大概应该不会比成都的房价低。我问了一下，大概在瑞典40个平方的一个 apartment 就是公寓楼这种，大概会卖到人民币150万左右的样子。像这样的自己的独栋的别墅的话，估计价格都很高很高了。在走这样的航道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什么呢？你的，因为我在船上我看得到我的深度，就是说我要随时看我两边的浮漂，还有包括这个一些风向呀、水流的一个情况。同时呢，你要看你的深度计是尤其重要的。当然导航它给你的一个建议的航道你也一定要仔细的看，我来之前我会把这个航道仔细的在脑海里面先演练过很多次。我们告别了狭窄的河道，终于进行到一个开阔水域了。当然这样的河道在今天还要遇到大概4-5处吧，真的很美，宁静的小海湾。瑞典也叫维京人的后代，维京人是以海盗而出名的。你在这样的一个生活的情况下，你才能知道为什么在当时维京人是那么善于航海的，因为他每天出门就得靠船呀。那我天天出门买个菜要开船，上学要开船，要干啥要开船，
我也会航海，航得很好的。在这个水域我们就可以把速度加快了，现在已经到了六节左右的样子。六节是指的船的一个速度，节是船的一个速度的一个标语，大概约合于自行车的速度吧，10到11公里每小时。给大家聊一下关于瑞典的一些基本的一些情况。瑞典的物价当然很高了，北欧国家本来就是高福利国家，它也是属于发达国家之一。昨天去加这个船的油嘛，因为你知道它是有一个引擎在内部的，所以说有些时候我们帆船是需要靠帆去航行，有些时候呢你是需要用引擎去航行，就像刚才我们通过这种狭窄的一些海道，还有包括你在内陆的一些河道呀，还有你停泊船的时候进出港码，一般会用到引擎这个部分。那昨天我去加油呢，我就发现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情况，在这边的油价大概柴油是在16当地币，折合人民币可能就是在12块钱或者11块钱一升的样子。我看在瑞典的这个柴油的价格，在全世界排名第7位的样子，销售价最高，中国是排在第32位。这样的话就可以充分的证明北欧的物价是比国内的物价高很多很多的，这是不容置疑的。中国呢相对来说还是属于一个价格比较中等的一个情况，那一些比较穷一点的国家呢，一些什么缅甸啊、越南或者是产油的国家，什么卡塔尔啊、阿联酋啊，这些地方的油价就会便宜很多了。我们现在慢慢的就进入到一个又一个的开放性水域，离我们的外海的距离就越来越近了。我估计着在它的这个海道里面大概有一个6到8个小时左右，我们就能到达今天的目的地。它是位于我们瑞典的东南部的一个临近主海海道的一个小岛上。然后呢我们今天晚上会在那里休息，看明天早上4点钟左右的样子再出发，就从明天开始就可以完全的进入到波罗的海。如果在波罗的海的话，相应的航行的速度也好，还有你的可控的一些东西就会多很多了。经过了一个城堡，在那里，我不知道它的用途是什么，有一点像是一个要塞一样的。顶端有瑞典的国旗。这个水域真的特别的美，然后这边有一个小岛，有好非常多的鸟类在上面居住，那里是一个浅滩，这种就要特别小心，因为在这个区域你不知道这个水深是多少，很可能就迎头撞上去了。幸好在前面的那个地方有一个绿色的 buoy， 就是那个绿色的一个浮标。在海上航行其实和高速公路上开车是一样，它有很多的标识，那我们最基础的就是左绿右红，就是你的航道一定是介乎于这两个标志中间的，要么是左边是绿色的浮标，右边是红色的一个浮标啊，这样你就知道哦哪些水域可以。当然你要通过你的 GPS 或者你的一些导航设备去更精确的知道是否这个航道是正确的或者怎么样。有没有很美？这就是为什么我喜欢航海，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秒你会遇到什么或你会看见什么。 It's amazing。 从这个角度来看，它是可能我之前从来没有过的，而且没有任何一个人和你 share 这种场景，没有人山人海，只有你一个人在这里，都是你的。我整整盼了三十年才想到今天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吧。到了今天终于 I'm on the sea。 你可以 do whatever you want， 你可以叫，你可以吼，你可以听歌，你可以做任何事。这就是航海的魅力，这就是自由。
喷喷的成都卤菜，早喊过哈，早。OK， 这么一大波，这是我们这两天的伙食了，一直要靠着卤菜支撑两天多，可以拿来搞面包，你也可以单吃下点小酒啊 ，perfect。现在在给我们的船贴我名字 ，number seven，seven 是我女儿的名字。OK， 行了 ，number seven。啊，现在是2019年4月23日早上的3:17，我们今天呢要从厄兰岛的东部前往厄兰岛的南部。为什么现在要2点过出发呢？原因是因为在未来的2天里面呢，会非常大的风，所以说我们要赶在明天早上11点从风来的之前，我们就要抵达厄兰岛的南部。厄兰岛的南部从那个地方呢做一个跳跃，直接到丹麦的小岛上去。把这个绕过了以后，我们就往左边走，然后你的右边很快就会有个红色的。现在是早上的5:22，我们从奥兰德岛的东部码头出来，现在目前已经到达奥兰德岛的最狭窄的部分。这个狭窄的海峡部分呢，是整个奥兰德岛和瑞典主岛之间的这个海峡部分。这里的海道非常狭窄，最窄的地方不到15米。我们等一下呢要通过这个瑞典外岛的奥兰大桥，桥高是32米高，我们的主帆的高度呢是大概18米到19米的样子，所以说还好。太阳出来了，海上的日出，可惜被左边的这个小岛挡了一点，但还好。新的一天开始了，我们从北部往南走了，你能非常明显的感觉到了一个变化，就是气温的变化。我在瑞典待了整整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温差的变化真的是非常的大。而我们现在到了这偏东南部的地方呢，每天白天的温度能达到18摄氏度到22摄氏度，就说可以基本穿短袖了。但是呢，到了晚上的温度呢，又能落到差不多只有5度到6度。北欧这边的天气真的像谜一样。现在你应该能非常清楚的看到我们从奥兰德岛到瑞典本土的一个跨界桥了。这个桥的长度大概应该是在至少在2-3公里的样子吧，上面很多很多的一些来往的车辆。这是为什么瑞典人把奥兰德岛作为一个必选的一个度假的地方之一。因为第一个它交通很便利，你开车就可以过去。第二个呢，奥兰德岛也有一些很好的沙滩，然后呢有这种小岛的宜人的气候，相对而言啊，对，所以说这座桥呢，我们等一下就会从桥下通过，然后从跨桥以后，就是正式的步入了瑞典的南部了。我们在瑞典的南部稍微待一下，从瑞典的南部直接就往丹麦方向去了。左边这边有一个像一个小灯塔的一样，这个非常有趣啊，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海道。它相对来说的话很狭窄，而在那个塔呢，它就有红色和绿色的玻璃的部分，里面是灯，特别是在晚上的时候呢，它会让往返通行的船只知道一个谁的秩序。哎，比如说就像我们的交通红绿灯一样，哎，是应该你先走啊，还是我先走啊，我应该让道呀，或者怎么样，挺有趣的。这是我第一次看到海上的红绿灯。差的很多，应该差的多，起码这个都还有差不多10公里。你确定？我们跨越了整个的奥兰大桥，现在正式往南部出发，瑞典的南部。现在的风速有7米，我们的速度已经达到了7.3左右了，非常快了。但是和陆地上相比的话不算什么，因为7点几节的话
相当于陆地上的12-13公里每小时，在海面上的话，算是蛮快的了。那你也会看到船有一个倾斜度，这个是很正常的，因为在帆船航行的过程当中，你一定会要有这个倾斜度，你的船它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状态。你也可以把这个帆船想成一个很大的一个冲浪板，我们利用帆船这个工具在冲浪，其实是一个概念的，感觉你随时都在漂移。现在是早上的差不多10点过了，现在的风速已经达到差不多7米每秒，预计在我们抵达码头的11点半左右就会达到9点几米每秒，这个风速是蛮厉害的。为什么？其实9点几米的话航海还是 OK 的，我们可以降帆或者小帆，但是你在停泊的时候就会比较有难度一点，那风特别大的话你不是特别好泊船。大家也看到这个船的这个倾斜度，已经能明显的感觉到这个风的强劲了吧。所以说可以想象他们在做一些锦标赛的时候，你去做专业的帆船的时候那种面临的一些压力。因为过桥的时候浪费了一点时间，现在是时间是应该是到中午的11点40了，我们还没有抵达码头，但是现在的风力已经达到了9米每秒，整个船的倾斜度非常大，风也挺大的，浪的高度大概只有0.5米左右，但是能感觉到风特别大，船的倾角特别多。10米、9.9米、9.7米、9.6米，刚才已经10.5米了，9.7、9.6，爽得不要不要的呀！哈哈哈，生活就是要这样，大风大浪也要经历一下。终于看过了10米每秒的大风，现在我们停到了码头的这个地方。看我身上的风，刚才我们在海里纯粹就是在搏斗啊，现在 OK 了，安全了。他们这里的停船是直接用靠那个风往轮胎上去撞的，其实还蛮好的，不会伤到船体。早上好，今天是2019年4月24日。然后呢，我们早上在小岛的最南部，也就是瑞典的最南部刚起床，老顾在煮面条。你能看见现在这个外面的风特别大，昨天我们进港的时候风力达到了差不多的10米每秒，这个是很恐怖的。因为在我看了一下新闻，在挪威有一艘万吨级的游艇，它当时也遇到了差不多同样的风力，比我们稍微大一点，它是12米每秒，然后整个游轮在发动机也失控的情况下就出现了一些意外的情况。昨天下午我们抵达了以后就好好的休息了一下，今天呢看了一下这个风力表，依然还是非常大的风，所以我们决定再休息一天，到明天早上的4点我们再起航。我们吃了面条以后呢，还是老规矩，四川的味道要做出来，我们就准备卤很多的一些，包括我们的五花肉呀，我们的牛肉啊，我们的鸡呀，把这些卤菜全部卤好了以后呢，在路上吃呢就相对方便一点，下午一点再去超市买点东西什么的，逛一下这个小岛，瑞典最后的一个小岛，看一下我们老顾的面条。这是一个典型的四川人，辣椒吃饿了，来搞一口。Okay. 我的面条清汤寡味的，啥都没有。我比较斯文。既然是大风天气，这个风刮了整整一个晚上，到今天下午开始风就开始锐减。看一下我们的大白在狂风暴雨中、没有暴雨 sorry， 在狂风中，上面是老顾的铺盖，他得晾铺盖晒铺盖。老顾，这边是一个房子。
房车居地它会具备有电，然后呢会有一个像这样的一个中心服务区域，中心服务区域包括洗浴室呀、厕所呀、卫生间这些，然后呢还会有一个排污的一个设施，因为你的房车它不像船，可能进了公海以后你可以把你的污水直接排到大海里面，但是对于房车来说的话，它需要有一个泵去把所有的脏水抽出来，所有的生活污水抽出来，然后集中化处理。整个小码头就只有我们一个大白，一艘船，没有其他的船。这个季节看来还不是一个黄金的季节，但是我听那个他们这的码头负责人说，到了每年的瑞典的夏季就会非常的繁忙。有一只黑色的猫，两只，可惜是假的。我是说这个猫怎么回事，好像在过马路一样的，这估计是他们放了一个这样的猫在马路边，让大家把速度减下来吧，因为有动物在过马路。瑞典的小房子不要进去，那是属于私人的地方，老古董。要国外千万要小心，因为私人领地就是私人领地，公共区域就是公共区域，这个是区分的非常清楚的。你在它的，在国外有领土守护法，或者说领土所有法，你一旦进入到别人的领土的话，法律都救不了你，很多时候。所以说要尊重别人，特别是在一些是不要看着国外有，哎，我好像这个地方挺美的，我想进去拍张照片，但是你要注意，这是别人的土地，是绝对不允许他们去。今天难得休息一天，接下来呢就会进行一个差不多两天两夜，可能也是三天两夜的一个航行，会非常非常的长，因为这段航海大概有差不多接近200多海里的路程。这在我们决定了今天下午的时候再补一点东西，路上作为一个补给，然后下一站就直接到德国了，再从德国的基尔运河到达对面，到太平洋这一侧，然后再从太平洋南下，从直布罗陀海峡穿越进入到地中海去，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安排。下午呢趁这临时有空的时间，我要去给自己剪个头发。你在国外就这样的，没有办法，什么事儿你一定得自己去打理自己。就一栋小屋，120人的小村庄的小超市长这个样。 OK， 我们进去瞧瞧呗。差不多牛肉的价格平均是120块钱左右一公斤，就折合人民币50块钱左右。这边是体育区，一包纸巾32块钱。一般我感觉这个超市应该是要比在主路上的，在他那个本土的在那边进门的要贵，平均贵个20%左右。94.9块一公斤，姜是94.9块一公斤，但它写的是 frog 指的是一袋的意思，但是可能是要有一个公斤的一个标志，94.9块一公斤。瑞典币和中国币的比率呢？中国币现在要稍微差一点。大葱是39.9块一公斤，蒜是11.9块一个。我们还在从超市出来以后，我来点糖果，看到一个非常有特色的咖啡餐厅。其实在北欧这边，因为人口缺少，所以它的劳动力非常的贵。一般来说在各个国家，特别是欧洲国家，它的劳动力都特别贵。所以刚才我们看到门口有两个人正在安装他们的玻璃窗，这两个人很可能就是拥有这个分店的老板，
可能他们是一对夫妻，因为你要用最小的成本去赚取最大的利润。往往在北欧，所有的人都是全能的，什么都可以做，什么都能做。我觉得这是北欧人给我的感觉。现在我去马夫的公用卫生间去剪个头发，输密码4928。OK， 好了，准备开始剪头发，在外面生活的必备技能之一。这是我们马上开始的三天航海的最后一个宁静的下午，外面依然狂风凛冽。我呢和老顾在房间里面卤着肉，还有卤着牛肉，有鸡胗、鸡翅，对，我们喜欢这种吃法，很有这个我们四川锅盔的感觉。可惜这里是用生菜包裹的。That's nice。早上好，今天是2019年4月25日，现在是凌晨4点。我们在瑞典的最后一站，也就是在厄兰岛的最南部，即将启程前往德国的费马恩岛啊。这一段航海的行程大概在230海里左右，我们预计将花3天左右的时间，也就是大约在57个小时左右能抵达德国的费马恩岛。祝我们好运吧。看一下今天的天气，两天的风暴以后，天慢慢开晴了。现在浪高达到了1.5米到2米，非常的颠簸，这才是波罗的海应该有的样子。在经过了3个小时的1.5米到2米的海浪区以后，我们现在浪逐渐平静下来了。现在约莫应该是在0.5米到1米左右的浪。我想原因的话，可能是因为我们已经通过了整个的海峡地带，而这一块大陆板块的话会对这个海浪有一定的阻碍作用，所以说现在相对来说的话安全很多很多了。早上在有浪的时候是特别的颠簸，老顾已经受不了了，直接吐了2次以后，
进去休息了。有一只小鸟飞累了，在我们的船上也来休息。今天真的是不好搞，浪特别大，风又特别的奇怪，一会儿特别大，一会儿特别小。不知道这一路能不能和他做个伴呢？现在想想，从2019年4月18日开始到目前，我们航海已经有一周的时间了。在这一周当中呢，我们经历了破冰航海，以及开车11个小时去接我们的大副老顾，以及还有在3度的波罗的海里面潜水去解除缠绕在螺旋桨上的鱼线，以及因为我们贪睡1小时而遭遇的大风暴，各种各样的事儿都在进行当中，而我们的航海也在继续。我们经过24小时的航行，现在来到丹麦的境内，看那边大量的渔船正在出航，超快。突然有一种感觉，就是我们不孤独。很久没有在海上看到这么多人了。这是我们从瑞典开始的不间断航行的第37个小时。我们现在已经从丹麦的领土出来了，马上进入德国的国境。我们已经跨越了丹麦和德国中间的公海区域。我们这一趟历经260海里的行程，预计能够在明天的中午的时候或者明天下午的时候能够抵达就已经很不错了。我们从瑞典的南部出海，一直到德国的费马恩岛。我相信这可能是第一个中国人去这样干吧，不对，应该是第二个，还有一个我们老顾。对，我们应该是唯一的中国人到目前为止跨越了整个波罗的海，我感到自豪。大概还有不到3个小时左右的样子，我们就要到德国的领土了。哇，于是乎现在我要把德国的国旗挂在我们的船的前舷。在航海里面的话，一般在船的后沿会挂你的船的归属国以及你的驾驶员的一个国家，这个驾驶员可挂可不挂。但是如果你进入到另外一个国家的话，你一定要悬挂他们国家的国旗，作为一个对当地国家的尊重。那我现在就开始挂德国的国旗，把德国的国旗升起来。现在我们升国德国的国旗。 OK， 这就算是我们完成了在船的标识上面进入一个新的国家的一个要求了。超大的风暴正在形成，根据卫星云图的报告，我们正在躲离这个闪电区。它来得很快，大概还有3个小时的时间就会抵达到我们船现在所在的地方，有可能时间更短。我们已经做好了各种各样的准备，我知道也没有太大的用。在我们左前方和右前方分别有大型的货轮，我们现在要做的事儿是尽可能的驶开这个雷暴区，然后呢尽可能的去找一些旁边可能有船的，到时候如果有特定的情况还可以呼救或者怎么样。我们在暴风雨来之前已经把所有的帆全部降下来了，我身上也已经捆了安全绳，如果等一下天气变糟糕，老顾就直接进舱了。老顾，下雨了，把你那个防水衣丢给、啊、下雨了、啊、把你身上防水衣丢给我，外面下雨了。经过1个小时的全功率马达，我驾船驶离了雷区，现在感觉闪电少很多了，频率没有那么高了。一般来说的话，闪电和雷雨过后，刚才下了很大的雨，紧接着就是风和浪。据说我根据那个昨天我看的地图，我现在尽可能的驶离这个它的这个
风带，强风带。但是很痛苦的是，到了晚上，什么都看不到，一片黢黑。刚才我和一个货轮又只有不到100米的距离，这是非常非常危险。所以说，能不要夜航，尽可能就不要夜航，夜航真的非常危险。遭遇超强暴风。晚上的，应该是昨天下午的6点多开始起风，一直战斗了到今天早上。现在慢慢天开始亮起了，我也可以看到前面的，那前面的岛屿了吗？我马上要进港了，郑和上没有一帆风顺，坚持才是最重要的。我们从瑞典的斯德哥尔摩开始，到目前为止已经行进了接近600海里的距离了。现在是距离到达德国基尔运河的最后一段。我们在过去的24个小时以内经历了2场大风暴，我和老顾已经被折腾得不成人形了，可以这样说，我们的身心都受到了极大的考验。确实非常的非常的辛苦，而且非常的危险，伸手不见五指的晚上遭遇到12米每秒以上的大风，可以说是死里逃生。我们现在享受这难得的宁静。有些时候你必须要去经历了一些东西以后，你才会记得，我和老顾记得了很多东西。心情很重要。太阳也马上出来了，我们完成了最后一段以后，整个波罗的海的跨越就全部完成。今天是2019年的4月27日，我从瑞典的斯德哥尔摩出发，到目前为止已经有9天的时间了。这一路走过来，经历了蛮多的事儿，中间的一些酸甜苦辣什么的，可能只有自己才知道。环球航海这个东西呢，其实听着是挺美好的一件事，但伴随着的一定是孤单寂寞，还有很高的风险。我从选择做这件事开始，就没有去考虑过它的一些结果是什么，因为很多时候结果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是怎样的一个人。我会继续的走下去的，因为我觉得这条路是我应该走的路，这是我的选择。一旦我做出了选择，我就会对我的选择负责任。今天应该是在这个基尔小镇的一个最后的一个下午。早上的时候我到这边超市来购了一下物，然后呢买了一些鸡蛋，还买了一块法国的奶酪，这个是我最喜欢的，还有一点巧克力，价格都非常便宜。他们都说，如果说你要衡量一个国家的物价的话，你就去衡量一下鸡蛋的价格即可。那我看了一下，20颗鸡蛋才花了大约20块人民币的样子，和国内的物价一样。而在法兰克福的物价就会远远比这些小镇的物价高太多太多了。还是小镇生活好，永远都是这样的。而且配了一个超可爱的鸡蛋盒。现在是早上的5点40，我们计划是6点钟的时候从基尔运河这边出发，但是看满地的暴风雪，昨天晚上又是一晚上的暴风雪。去看一下，哇，太滑了。
但是今天好像天气已经慢慢放晴了，所以如果现在天气太糟，我们没有走的话，可以在下午2点的时候再离开，那个时候天气应该会更好一点吧。没想到天气变化这么快，现在的天气情况还蛮好的。我们又到了听铃声的时间，等着那边闸门开启的时候，就是我们进去的时候，一般同时会有一些小船出来放行。这个大船呢，它是走的那边的闸道，我们小船是走左边的闸道。现在已经过了闸口，马上就到前面的流区，他们这边的流的波动非常大。位于这种河流和海洋的交汇处，一定是在流这一类是非常厉害的。我们上次已经深游体验，希望这次会好一点吧。希望不要再返回这个码头了。刚一出来，冰雹就下来了，全是一块一块的冰雹。这个天气情况实在太糟糕了，变化太多了，我们还是决定再等一下，过不了，真的过不了。这个冰雹太厉害了，而且现在的风速瞬间已经到8.3米每秒了，很快就到8.3米每秒，过不了。我们返港，安全毕竟是最重要的。我们已经返港了，出去以后转瞬间就是8点几秒的风，浪也随着大起来。我决定返港，因为要确保万无一失的情况下，在天气条件允许的情况下才能进行航行，这是航行的首要重要的东西。我们决定回港口以后，然后再试着碰一下其他的航海员，看有没有能同行的，选一个顺流的时候，然后再次第三次尝试去往大西洋区域。航海就是这样的，永远人是不可能战胜天的，所以说航海安全是首要的，一定不能以自己的意愿去做抗争。Hi, you guys leaving now? We don't make it this morning. It's still very hard. They leave earlier, so we are leave at 6, but we don't make. We will do this afternoon. Anyway, good luck. Bye. 这位女士她帮助了我特别多的东西，因为sorry, what's your name? Nadine. Okay. Nadine is really helped me a lot. I really appreciate. She teach me everything about the tire, about the wind and some things. I think I got like the sailing university right now. But anyway, really, really appreciate. Yeah. Thank you so much. 这是我们第三次冲刺大西洋，在和当地的一位资深的领航员聊过以后，他告诉我们关于这个潮汐的一个问题，还有包括风向的一个问题，所以说我们选择了这次是顺流而行，而不是早上的时候顺风逆行。风和流是两个部分，我希望这一次我们能够非常快的通过。当然今天的风确实非常非常厉害，到现在为止我们在这个码头里面已经达到了8.8米每秒，出去的话应该是在12米、13米左右的样子。你永远不可能在什么方向都能拿到最好的条件，所以说我们要去试一下。这是我们第三次冲击大西洋，早上就是这朵乌云带给我们的若干的麻烦，冰雹、暴雨，说来就来。现在这朵云已经在我们的左边了，我们的必经之路是在这边，所以说应该是天时地利人和都具备了，希望不要再出问题了，一鼓作气冲过去。运河段是一个非常难的一段，另外呢，出了北海段还有一段非常难，但是现在看来一切都很正常。你可以看到在那个区域有一个暴风区域，这是大白天啊，天气现在是晴朗的天气。然后我们在前面
又有若干的暴风区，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在这个区域又有一个暴风区，这就是北欧的天气，欢迎来到北欧。我们现在在暴风雨的中间部分，从我们出来到现在，风速就没有低于过12米每秒。但是所幸今天的浪还挺小的，蛮好的。唯一就是有一些旁边过来的海浪打上甲板而已，这些都是小问题。开心的事儿，再过一个小时我们就到库克斯港了。我们闯入了一个暴风雨区域。在风眼当中，风明显减小了，但是你能看到我身上的冰雹吗？全是一块一块的冰雹打上来。我想试一下是不是咸的，不是咸的。这就是在北海航海，你们以后谁要到北海来航海，真的要注意天气的变化。前几分钟还是大太阳，紧接着就是冰雹就下来了。我们冲出了整个的那个暴风雨的中心区域，现在太阳马上就回来了，背后是刚才的冰雹区，现在还陆陆续续有一点点小的雨，但都不是问题了，正前方太阳就在那里。我们已经通过了最蓝的区域，现在整个的浪慢慢放缓下来了。我们在前面还看到了一个其他的帆船，他也是和我们在海浪里面搏斗的朋友，这才是勇者。经过3个小时的奋斗，我们经历冰雹，经历2米5到3米的浪，最多平均风速在13米每秒以上。终于我们到了库克哈芬港，那从这里到荷兰的还有一个比较近的码头，大概还有最后的10个小时的时间呢。今天晚上我们可以彻底的放松下来，好好的休息一下了。现在是早上7点，我从布鲁日的港口已经出来了，太阳升起来一会儿，我们看到几个游轮刚好才进的。Solo sailing 单独航海的时候尤其要小心，最怕的就是过于颠簸，人掉到海里了，那就真的没救了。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前面那个帆船，它超过我了。而且关键问题是超了就超了呗，我给他打招呼他还不理我，我有点受不了。是一个比利时的帆船，刚才我把主帆全部升起来了，我要把它超回来，然后我要把中国的国旗打开。追了有半个小时，差不多追了一半的距离了，帆船就是这样的，不是分分钟就能追上。追了1个小时，我们的船终于和它在一个水平线上了。我的船因为比他们大一点，他们船上有6个人在船上，又超了30分钟，终于把它超到了后面了。OK， 比利时再见。现在开始换旗仪式，比利时的国旗只挂了2天，应该是这段里面最短的一天了。然后开始升法国的国旗。我现在在世界上最恶劣的北海航海，下午的时候我刚进入到法国的国境，我还穿着短袖，现在的温度已经降到了5摄氏度。给大家看一个日落，这就是海上的日落。现在我来到了法国和英国的之间的海峡，我们熟悉的英吉利海峡。可以看到在我的左边还是法国部分，然后在我的右手边呢就是英国的部分，但是因为
有差不多有，我看了一下最近的距离是18海里，所以说你应该看不到对面的陆地。我查了一下记录，目前这个地方就那边看到的海滩应该是很多游泳横跨英吉利海峡开始的地方了。目前能够游泳横跨英吉利海峡的人并不多，是因为这是世界上要求最高的游泳项目，你要面对的东西很多，有每5到6个小时变化的潮汐。可能大家对这个潮汐不是很了解，但是潮汐是非常重要的。在1921年第一位女士跨越过英吉利海峡以后，她的浑身都是青肿的，那是因为被水流所撞击产生了对身体的瘀伤。你就可以知道这边的浪以及这个水流有多么的厉害了。潮汐的变化、水流的变化只是一个方面，你看我穿了多少衣服，你就应该知道英吉利海峡的水温是特别冷的，人在低温状态下是非常容易受伤的，或者说是非常容易出现问题的。同时呢，在英吉利海峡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距离长，最短的地方都有18海里，加上水流带着你不停地在里面转过来转过去，你至少要游到差不多，换算出来应该是在50多公里左右的样子。50多公里啊，游50多公里，那就是5万多米。面对这样恶劣的自然条件下游5万米，最快的人到目前为止是13个小时左右的样子，真的很佩服他。那我能够航海穿越英吉利海峡，我也感到非常非常的荣幸的。我不知道我是第几个中国人航海穿越英吉利海峡，但是我感到骄傲，和我们的国家一起航海穿越英吉利海峡。生菜夹的牛肉太好吃了，中式汉堡。这是我在英吉利海峡的第一天，我在8点过的时候应该能抵达到码头了，这样的话我就终于能在日落前进港了。我真的不想日落以后再进港，因为什么都看不见，实在太危险了，太多的暗礁了。好了，再冲一下吧，还有2个小时我就到了法国的美食圣地西北角，生蚝明天吃到爆，耶、yeah! 看看我船后有多少的海鸥，前面的陆地没有，白色的悬崖那里，那就是我今天要进港的码头了。没想到法国西海岸这么美，你看这个它的峭壁像不像那个《权力与游戏》里面的长城的那个样子？这中间是被打开的缺口，真的很美，非常非常美。这个港口太特别了，这个港口太棒了，感觉我们现在在法国的上诺曼底这个区域了。现在遇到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因为潮汐的关系，我刚才进去了以后发现里面的水位特别低，根本进不去，所以说他们已经关门了。现在我只能在这个港口的外面把锚抛下去了以后，在这外面坚持。我现在很担心，因为风特别大，风大的话很难知道这个锚是否能够挠得住。如果锚不住的话，后果不堪设想，我们就会一直往后退，又是在晚上，什么都看不见。现在我们在房间里面，只有不停的摇摆了。今天晚上注定是个不眠夜。没办法，这边的潮汐涨跌我查了一下，大概已经达到7米了，
们能看到，我现在还在港口的外面，那边感觉挺热闹的，人也挺多的，挺开心的，都玩的。我在外面风挺大，浪挺大的，今天只能在这里把锚抛在这里守着了，守到明天早上，看他们什么时候再开门，我再进去。我看了一下潮汐，两点过的时候，争取能够先进去吧。能进去的话，会好一点。我在外面等着，主要是风太大了，这个是最很难的事儿。然后浪晃得特别厉害，每半个小时需要醒来看一下我的定位是否准确，有没有发生过变化，这样子知道，我的锚有没有移动。很难，我也不知道，没有试过这种抛锚。还好这里的水深不是特别多，我刚才看了一下，目前为止我在检查它的水深，我现在还有 2.7 2.8 米的样子，2.9 米 2.7 米，比我刚才来的时候已经降了 0.4 米了，在短短的不到一个小时以内就降了整整 0.4 米。我刚才仔细查过，我还会往下再走到 0.8， 再降到零，一共要降 0.8 米左右。没办法，遇到了就必须要处理了，还有什么办法呢？他们建议我再往下走，这是不可能的，因为再往下走有整整14-15海里，现在风是对着我在吹，是正对着我的风，这个叫，然后呢浪也是正对着我的，这个会非常非常的困难。可能如果按照正常三个小时的时间，在这种情况下可能要花掉7-8个小时或者9个小时，所以当时我马上做出了决定，就在这里抛锚。第二个决定是什么呢？是通知了他们这里的 Coast Guard， 就是海岸警卫队，然后我们保持着联系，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我可以马上打电话，他们可以过来营救。这是目前为止我能采取的两种方法。我来之前我还专门给这个 Marina 打过电话，问过他们晚上几点钟关门，就是怕晚来晚了开不了。可是因为他们法国人不说英语，或者说他们英语说的确实太差了，我给他说了他不是特别懂，才会造成现在这种情况。现在是晚上的2点，从昨天晚上的10点左右等待到了4个小时，到晚上2点后，现在明显感觉浪越来越大了，这也是我之前就知道的，因为风在不停的加速。今天晚上风速最高会达到8米到9米，至少是这个风速。现在的浪高的话，至少也是差不多在1米左右了。因为我这里是浅水区，所以说还好。我把船当时停在了整个的湾口外面，是因为潮汐的关系，我进不了港口的外面的水位不够我进港。现在我看到我的潮汐表，水位已经回来了，目前的水位已经达到了2.5米。就是说现在我的水位是可以进港的，但是现在是凌晨的2点过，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可能，但是不管怎么样，我要先进去。我看见里面有空域区域，我可以在那个空的区域里面先把船停下，不至于在外面这么颠簸，整个船一直在不停的摇摆，摇了几个小时。我才给他们那个 Hubert Master， 就是管理员打了电话，然后他接了电话，居然这么晚。他给我说等5分钟，现在我就等着他的信号灯，前面那个红色的信号灯亮了以后，我就可以进码头了。在大西洋真的要非常小心，这个潮汐、水位、水流、风向。为什么大西洋和波罗的海是全世界来说最难航行的两段海？因为你要去在意的东西太多了。看见没有，前面的灯变成绿色了，终于变了，终于变成绿色的了，我们进港了。终于进港了，今天晚上可以睡个安稳觉了。